大家好，我是新康电脑课的林老师。我们今天这个视频是 Wendy 同学给大家分享的这个视频包括闭起闹钟的详细讲解和就是大家就是一直烦恼的问题，就是不喜欢摇手机怎么办就是那个不喜欢摇手机怎么办？然后他就是 Wendy 同学也会给大家讲解，就改成数学题或者之类的操作请大家就仔细观看我们 Wendy 分享的，也感谢他给大家分享了这么有趣的一段视频。我想跟大家分享一下我是怎么样在闭起闹钟这个软件上操作的。在闭起闹钟上点一下，在下面的橘红色的圆圈闹钟上点一下，在第一栏名称工作起床的右边点一下，用下面键盘打叉这个记号把工作起床这几个字去掉，点点点点，写上我自己需要的电脑课。第二栏时间上点一下，钟点上点一下，下午7点钟，把时间往下拖，钟点往下拖7，分钟这边变成0。下午7点，在完成上点一下。电脑课是星期2，所以星期1就不要，点一下，留下星期2，去掉星期3，点一下，留下星期4，在星期5这边点一下，变成白色，星期6也变成白色。好，现在留下的就是星期2和星期4下午7点钟。下面一栏摇一摇，就是怎么样让这个铃声停止，点一下。我们可以选择吹一吹做算术，或者数笔画，或者摇一摇，但是呢，我还是会选择做算术，蛮有趣的。好，下面的模式就不要改变了。在下面是铃声，现在是非常有趣。我在上面点一下，就出现不同的音乐。我就选一个水晶音乐吧。很不错。在上面的白色的勾上点一下。好，在最上方的右上角保存点一下。好，再看一下我自己设置了哪些内容，是在下面白色的小钟上点一下。好，这些都是我设置的内容。如果说我需要修改的话，就可以在上面要修改的项目上点一下。比如说我要修改我的午睡时间，我就在午睡这一栏点一下。我的午睡时间呢，本来是下午3点，现在我要把它改成2点，在时间上点一下，改成下午2点。好，完成一定要点。那我几乎每天都可以睡觉，就是星期1、4天不能睡
在下面呢是停止铃声的方法，本来是数笔画，那我点一下，我可以把它改成做算术。铃声本来是非常有趣，我就也可以把它改成，点一下，把它改成人间仙境。好，在上面白色的勾上点一点，右上角保存点一下。好的，那么还有一点呢，我想提醒一下大家啊，就是如果你出去了的话呢，这个家里没有人，那铃声一直在响又没有人可以把它停止住，所以呢，如果不在家不需要用这个闹钟，就可以在橘黄色旁边这个白点把它点过去，暂时关掉，白点往左移，白点往左面移，那就是暂时关掉。那我又要使用了呢，再放回来，往右移，点着白点往右移，点着白点往右移。上面白色的箭头我可以再回去，那我又可以设置新的时间如果需要就保存，不需要就取消。好，谢谢大家观看，大家记得点赞和关注哦。